我们现在所谓的岁月静好，都是曾经和如今都有人在负重前行，也正是因为他们走过曾经布满荆棘的困苦生活，才为我们开创出了现在新的天地。今天我们来到乌蛟腾抗日英烈纪念碑前，我想借这个机会，在五四即将来临之际，说出我们心中青春的誓词。接下来有请我们的监誓人陈勇先生带领大家宣誓。以五支青春起誓，以五支青春起誓，为建设香港，为建设香港，建设国家，建设国家，守护一国两制，守护一国两制，贡献青春力量，贡献青春力量，不忘初心，不忘初心，不负韶华，不负韶华。